这王文兰居然在这卖菜，买完了开始卖了，你看帮老乡卖呢。等等，我称呼您。40。行。四斤二两。41.9，40。不对，我这个什么？这个下面的价格，上面是重量，十这个公斤秤。公斤秤。8斤多吧？8斤多。8斤多吧？啊，40嘛。不是，他不是要40吗？40。对吧？装时间，你再装，你出来三个敲好。对，三个43块就收他40啊。大概要3块不要。哎，你别说话，你别说话。小朋友，你这可能没有。啊，他要10斤。这个时价五十一送你50啊。哎呀，啊，51送你50啊。对，这个人，我俩小妹妹卖菜了。我发现你卖菜爱亏呀，老乡。哎呀妈！尝一个。哇，你们在干嘛？卖菜啊？过吗？我们把老乡的菜卖完了。要吗？水果也卖完了。不多了。这土豆多少钱啊？问了。我本来想给大哥2.5块的，大哥嫌贵啊，这一袋给他120，120的话就相当于2.1块。2.1块一斤。啊，这个河南老乡菜也不卖了，拿着手机直播去了，然后菜摊子全部扔给王文暖了，他们在那里卖。3块一斤，你要得到10斤不？十斤，3块一斤。3块一斤吗？对，3块一斤。10斤吧。啊，整个10斤嘛。这一包都拿走，不就完事了吗？一包全拿嘛。拿回去风干也可以，知道吗？按3块吗？按6。嗯，12斤，对。72。你所有的我都给你磨成零头，70。对，七十整，我都给你算。谁家都拿着吧，70块钱。零钱我都没钱，我欠都行不行？我们现在是由买菜人变成卖菜人了。辣椒是5块，5块20，对吧？对，20。50。50块5毛50。辣椒50。纸35。35。纸35。然后土豆因为不够斤数，所以给他额外就称了一点，刚刚好。篮子，多少钱啊，燕姐？哪个篮子？燕姐多少钱总共？530。530啊，总共这些东西530。看我们这服务多好，卖菜完了之后我们还送服务给帮忙搬菜，看到没有？然后今天不走了，这就是我们昨天晚上的露营地。枣子要不要？枣子要称，要的。要的话我给你称，要几斤？拿称点枣子来。3-4斤啊，来。这个大哥也是来买菜的，买葱姜蒜。然后呢，他现在打电话，看他们上面还有人，就是也没有菜吃，然后都可以来买。来，再给你一个苹果干，拿着吃啊。还带了个小朋友。
燕姐在做饭，我去看一下需要啥帮忙的。好了，今天吃火锅，然后这些菜全部整出来，然后燕姐已经把这个削出来了，把这个削出来就好了。哦，送月饼的大哥来了，专门来给我们送月饼了。这什么月饼这么大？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么大？回不去了。哦，这是他的那个。哇，这啥呀？这是啥？这是月饼呢？我没见过这种月饼，好家伙，看起来多香啊！你看这些人吃的，这是馍馍，谢谢大哥，馍馍啊，这是花卷吧？花卷，哎呀，他说月饼就是月饼，啥呀？好不好吃？听说这是极好的花月饼呢。你等我先拍一下。哇，那个拍就要拍了。哇，还要拍？给我吃一点啊！哎，你给我的吗？你别没收了。来，我们今天火锅的配菜已经全部整理好了啊，然后洗一洗，等一下等王温暖的火锅底料配好，我们就可以吃饭了。今天吃火锅，哇，好香啊，这个火锅真的好香啊。然后胡萝卜粉条剩菜，中午的白菜白萝卜，还有就是土豆，哇，真的好香哦！今天有口福了，这个是萝卜。哇，今天晚上好丰盛呀！哎呀，吃火锅，你也会唱歌吧？你客人老乡来了，咱们有。都快拍照了，看我吃火锅。然后，温暖这是在干啥呢？温暖，做炒饭啊，今天。你锅那么小，要炒好几锅吧？这是腊肉炒饭吗？现在炒鸡蛋了。